做饭。你做。为什么我做？爸爸想吃你做红烧肉。你不会做。你做的好吃。我做的好吃。嗯，那大大大。前几天做了一次红烧肉给老丈人。大老丈人说喜欢吃，今天再给我老丈人做一次。走，看老许做饭。红烧肉首先要准备好葱、姜、辣椒、花、八角、桂皮、香叶，然后把五花肉洗好的五花肉切段。切段的时候一定要切成大块的，大块的五花肉。刀也不快，有酱油、生抽和白糖，一定要把这几样准备好。切成大块的这种五花肉，把它切块，然后冷水下锅焯水。大家一定不要用热水焯水，用热水焯水的话，它那个血沫煮不出来，一定要冷水焯水。血沫煮一下，这是最关键的一步，就是把血沫一定要撇干净，把它给撇出来。撇出来之后再用清水洗一遍。你现在撇的越干净，等一下洗的时候越好洗。现在就要起锅烧油，然后上色儿，熬糖色儿很重要，糖不要放太多了，放太多的话会苦。然后把这个肉一定要洗干净，把那个血沫把它洗干净。然后润一下锅，把白糖放进去。白糖在哪里？白糖不要放太多了。少放一点白糖，炒一下糖色，上下色上的。然后小火，炒糖色的时候一定要轻搅的。搞到这个程度，然后把肉一定要把糖全部化开掉，然后放进去肉，多翻炒几遍，让它全部上色。把油炒出来，它才会肥而不腻，才能让它更好的上色。煎至两面金黄色，
然后把多余的油脂给它倒出来，这样它就会肥而不腻。因为我老丈人牙口不好，所以来说买的肥肉比较多一点，肥的比较多一点。然后加入就是酱油，这种老抽，生抽，然后八角、香叶，还有桂皮、辣椒。我没有买大葱，因为买大葱的话要去南巴拉邦，所以来说就没有买。我喜欢吃辣椒，就放点辣椒。有甜的，有条件的可以放点料酒，这是桂皮。然后把葱给它掰一下，把葱掰一下，再翻炒几下，然后就加入水，慢慢的炖。水一定要漫过肉，然后大火炖40分钟，让它慢慢的收汤汁。在中间的时候撒盐巴进去就 OK 了。不好掰好了，莫赖赖掰，我跟你讲，我又赖又不赖命，你赖又赖我熬。不掰好了，胡萝卜。不掰了，没得呢，不见弯。弄三盘四盘，掰我跟你讲，不掰了。嗯。磨哎，磨来来。磨。嗯。68岁的老人，一个人背这么重，从山上背下来，我去，差不多有100公斤，有。60-70公斤，我一只手拎不起来，真的，我老丈人真的是也是闲不住。唉，不掰了胡萝卜，啊？掰了，不掰了。好了，掰不掰了？不可不掰了，命不命了？黑块哦，可来了哦，很靠，对面很靠，来。混混嗯立不立立个呆马刚好快单紧给他了好不好吃？嗯，好不好吃？好吃要学会做，知道吧？真不好吃，好吃要学。老爸，我见你。